大家好，我叫陈乐，接下来我带来一首明明就，什么？明明就，明明就，周杰伦的明明就，对，好，唱一段，好，要我帮你拿话筒吗？要，我来拿。我们大家注意听哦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要给出，待会要给出自己意见哦，还有网友们。明明就不喜欢牵手，为何却主动把手勾？你的心事太多，我不会戳破。明明就他比较温柔，也许他能给你更多，不用决策，我会自动变朋友。不用决策，我会自动变朋友。好，谢谢。哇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大家有听吗？有。那他唱的什么歌？